流鼻涕为什么会转化为咳嗽？如闻医生特邀专家房丽颖，陕西省第4人民医院呼吸与危重症医学科副主任医师。一般我们感冒的时候，刚开始可能是流清涕打喷嚏、流鼻涕，这可能都是一种病毒感染的一个表现如果时间比较长病毒呢就会侵袭到体内，然后破坏一些黏膜的一些保护屏障，就会激发细菌感染进而呢会出现一些咳嗽的反应因为咳嗽它是一个人体的自身保护机制。如果进一步严重，流鼻涕导致了一些咳嗽那么你可能是用自身保护的这种能力下降以后呢，可能是需要就医到医院来让医生来判断也给予一些药物的一些治疗。所以说就是流清涕导致的咳嗽有可能是病情的进一步的加重，那需要医生进行一个判断。日常生活中多休息，吃得好，睡得好，免疫力增强，来预防感冒，减少咳嗽。